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一起做中国北方传统的面食白菜肉包子。我们先来准备原材料。新鲜酵母10克，凉开水500毫升，面粉800克，大白菜一颗，葱一颗，胡萝卜、香菜、虾皮、姜，还有已经切好的肉块。肉是加盐、酱油，还有葱花，已经酱好了。好，我们先来发面。我们首先把新鲜的酵母放入水中搅拌，然后将搅拌好的酵母水慢慢地倒入面中，边倒边搅拌。我们将和好的面团放在室温21到25度的房间醒发一个半小时到两个小时。现在我们将大白菜切丁，香菜切丁，肉、虾皮、姜混合在一起，然后加盐和橄榄油。这是发好的面团，我们将面团等分成50克一个，把它揉成柔软，然后擀成椭圆形的面皮。一个包子包好了。包子用开水上锅蒸20分钟，然后关火等25分钟就可以享用了。包子蒸熟了，请大家慢慢享用。